讲到台湾前2年才咧欠鸡卵，今年煞变作是春收节有货无市，卖袂出去。有冰冻业者讲，有诶已经拍出去摕去市场啊。因台北市农商工会是搁在发声，希望讲卖食诶嘛应该爱降价。农业部表示会开始要求减产。靠能煎出真水的太阳能，鸡卵毋但是早餐店爱买物件，亲像蚵仔煎也爱有鸡卵。一年外前，因为欠卵，结果卵价称悬，即马煞因为生产过济，寄出来鸡卵煞摕来饲猪。到消费者这边，我没有觉得便宜啊，我干嘛多买？你量又在那边，然后我消费者，我会觉得这样还算贵，我不要多买，那完蛋了。那就多了蛋，一定多啊！多了就拿去喂猪。要调解，不是要喂猪，是要一定要调解，不是要喂猪。卵价已经连续4礼拜降价，这礼拜鸡卵产地价甲批发价各63块，每台斤分别落到27块5甲37块，创近3年来新低。产量伤过济，买气无好，不满贫苦，服业者有未少的压力。这边财团养的数量是比以往年多，我们台湾有个疫区也不能外销，所以只靠内需，内需这个量已经超过12万5千6千了，7000箱都有了，这个都没有办法去消耗这个量。虽然目前鸡卵伤过济，产地甲批发价拢有降价，不过大部分小吃店的两类餐点煞无落价。你讲无？你讲这目前卵伤过济，系啊，百面爱食落来啊，而且敢袂俗啊，食到700啊。因为鸡蛋也是调涨上架还是降价都蛮快的，所以不会去动到我的价钱。餐饮业者进会介绍降无偌济，佮烦恼介绍会叮当，但因维持目前的定价，消费者佮因为介绍无降，都袂加买，一定要解决鸡卵产量伤过济问题。针对前端的这些生产的部分的调节，那我们现在也会正式的启动就是有一些加速这些老母鸡的一个淘汰，那甚至于把前端的这些种鸡的一个进到蛋中鸡的这个部分，也希望能够延缓。今麦热天，鸡卵消费是小月帅气学校休热，团前天气强劲，鸡卵销量各会减少。台市农商工会表示，目前唯一的解决办法，只有降价，反映予消费者来刺激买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